朋友们，屡次被中国打击的菲律宾，现在向仁爱礁进行运送补给的时候不再使用船只，而开始空投喽。看这个视频，我内心当中是有点爽的。为什么呢？我们首先要知道，菲律宾的空军是零啊，菲律宾现在已经没有固定翼战斗机了。一个完全copy美国政治体制的国家，现在已经穷成这个样子，竟然没有固定翼战斗机，是菲律宾的空军在中国空军面前纸糊的，可以这么说。但是如此这样的空军还要去担负向仁爱礁运送补给的重任，你这不是把他吃耐的劲都要给他逼出来吗？而且就是你用这种直升机式的，你说一说还是小型直升机，一般情况下都是美国、日本退下来的资助给菲律宾帮助他反华这种飞机，你说一说，它能运送多少东西？充其量运送出来都是食物，都是药品，不会再有什么建筑材料。那建筑材料钢筋水泥很重，一上去飞机坠海了。这是日本现在难为其难，看起来朋友们非常可怜，可恨之中冒着可怜，可怜之中冒着可恨呢。而且用飞机运送成本还高，空运成本是最高的一个了，是不是？这就是菲律宾现在被中国打击下来的下场，朋友们真的是非常解恨呢，是不是？而且有朝日如果中国真的不开心了，朋友们，我就担心中国用船上那个高压水枪就能把这个直升机给它揍下来，你信不信？我们就靠近仁爱礁，你靠近空投时，你的降低高度蹭一下打下来都有可能。甚至中国也把我们附近军舰上的武装直升机派过来，到那个时候估计也都能吓得飞机自己都能尿下来。燃油箱一打开，我先尿了。所以说这是菲律宾，而且真正中国人如果愿意的话，你空投的东西未必都能被这些岛上的官兵所拿到，我们可以派出渔船来，我们拿走我们来看一看，我们看菲律宾究竟给岛上的人送了什么山珍海味。中国渔民在岛上生活也比较一般，食物没有岸上的好。咱们来看看菲律宾空投了什么山珍海味我们从半路给它截下来看一看呢。所以说这是一种非常爽的一幕。我看了很多网友的评论，有些网友表达了不满。网友是这样说的，说中国大陆呢现在连一个简简单单的仁爱礁都搞不定，怎么能搞定大岛这个大岛指的就是台湾岛。这个呢情绪特别可以理解一个小小的菲律宾都解决不了，如何去解决台独分子但是朋友们，这个事情呢还是要从更大处来进行着手，还是要有个更大的格局。我在前两期的节目当中给大家罗了一下咱们中国在周边面临的5大矛盾及其解决的先后顺序。第一大解决的应该就是台湾岛，这要彻底完成国家统一。完成国家统一不至于是我们自己科技这块能上升，台湾有些科技呢，甚至有些工艺还是值得借鉴的。更重要的是什么呢？台湾岛的地理位置，你拿下了台湾岛，人民将你在台湾岛驻军，你台湾东部天然的核潜艇的港口，咱们中国大陆最优良的核潜艇的港口就在台湾岛的东部，无论是北边的大连、山东还是三亚，都没有台湾岛东部那个水骤然很深，断崖式下降很深的。核潜艇在那藏着，厉害而且核潜艇如果从那悄悄的出海，你想一想，美国从哪儿去追你从中国大陆沿海出海，那个天晴的时候，朋友们，直升机从空中用肉眼就能看到核潜艇像个大黑鱼似的在那游，这水浅。所以说这是一个它可以直接让我们的军事投送力量以台湾岛像太平洋延伸数千公里，那中国富庶东南沿海几乎再不会遭受战争之困扰。这就是为什么美国要千方百计的趁日本发动甲午战争的时期把夏威夷给他抢过来的原因所在。因为美国抢来的夏威夷就以夏威夷为中心建立了一个海军基地，那它面临着
日本甚至中国、俄罗斯这种威胁，它可以提前预警了呀。那么幻想一下，如果夏威夷变成中国的海军基地，变成日本、俄罗斯的海军基地，那美国附属的加州这一块，它怎么去保证？保证不了。所以这个很重要，很重要。所以第一个就是必须首先拿下台湾。只要岛内的中国人，那20%-30%的比例，只要岛内的一些比较先进的工艺，更重要的是岛的战略位置，这个很多台独分子爱干嘛去干嘛去。其次，我们才能去解决南海，中国大陆，我们海上运输的一个腹地，这个很重要。南海解决的不就是菲律宾，不就是越南吗？其他其实都好谈，像印尼了、汶莱了、马来西亚其实都好谈。这些国家呢，都是某种程度很理智，这些国家也都很好说好谈。中国大陆开出条件很好啊，主权在我，共同开发，这就行了吗？主权一定是我们的，但这岛上的很多的经济资源呢，可以共同开发，对他们来说已经够了。而且中国大陆如果真的我对拿谁都挡得住中国大陆恢复主权，没有一个国家联合在一起都不行，那与其还不如谈。所以汶莱、马来西亚、印尼人家考虑的十分清楚，偏偏只有菲律宾考虑不清楚，因为背后有美国支持。越南考虑的更不清楚，所以越南将来被教训一顿不可避免。我们第三要解决的就是日本东海钓鱼岛的问题，第四是东北亚朝核的问题，第五和印度之间解决很多领土争端及藏南问题。这是一个国家，朋友们，我们现在呢需要去解决的一个一个问题。大国事情真的很多，治理一个大型国家，朋友们真的不容易。你治理一个20-30人的小公司和你治理一个20-30万人的公司，它能一样吗？它不一样，它一点点都不一样。咱们中国大陆从建国至今仅仅从经济史的角度来说，朋友们，你说说咱们经历了过多少次危机？有危机你就得解决危机，吃饭的东西才最重要啊！你还哪有精力去解决其他的事情啊？黄润从建国前几十年相继又和印度发生了战争，和俄罗斯发生了战争和苏联，对不对？又和越南发生战争，经济危机与对外战争在建国的70年代之前，朋友们一直在发生，对不对？所以说大国非常不容易。后来好一点了之后呢，又出现了很多对外开放中出现了很多一些问题，又包括了天安门事件等等等等。新世纪边出现了很多这种金融危机就出现了很多美国对我们南联盟对我们银河号，朋友们，你们可以看一看，新中国成立至今经济方面的问题、外交方面的问题、军事方面的问题，有没有连续5年的时间让我们可以安心从事经济建设？没有，没有的。真正算还是比较好的，其实也就是在胡锦涛时期，胡锦涛时期也遭遇了什么？遭遇了国内严重的地震和雪灾对不对？也有胡锦涛时期也遇到了非常严重的金融危机，也有所以说这就是我们面临的。要是13年习主席上来之后可能会稍微好一点，但是我们就遇到了美国对我们的各种各样的经济围堵。所以说中国从49年建国至今没有连续超过5年的时间非常太平，让我们可以安安心心解决问题的，没有。这就是大国问题肯定非常多非常多。所以说要在这种非常复杂的环境之下，要找到时间解决问题你真的需要非常用心理智的把一个一个待解决的问题给它列在桌子上，然后每一个事情都要去找到解决它的很多条件充足之后，一个一个解决，不能急。国家太大了，一个错误的政策将为国家带来灭顶之灾，尤其是这样一个复兴当中势头非常好的大国，那么你们说对不对呀？所以说对菲律宾这个事情现在这个政策其实挺好，那就是在我真正动手解决你之前，我们呢是出于人道，你可以运送补给、运送药品，但建材不行。到时候你烂了，那自然是我了；你不烂，到时候我统计出来之后，一发导弹，我帮助你烂，就这么简单。而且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菲律宾这个总统现在个人呢并不好前两天出现了一个自己竟然乘坐直升机去追星，被人民
斥为公器私用，这个总统声望要开始逐渐往下走了。本身这个总统朋友们，在我的相关节目中给他分析了他家族的发展史啊，那十分不堪。他爹就是一个重大的贪污犯，最终被菲律宾人民围攻总统府赶跑的，被美国当时用直升机接到夏威夷，最终2年之后，这夏威夷直接挂了的。他的家族贪污太多了，这出身非常不好。当时不是因为美国人压着，就是这个小东的马克思，当时在他父亲还做总统的时候，要直接提枪上马，开始去消灭那些围攻总统府的平民呢，就是马克思曾经要干的这个事情。这跟他的声望某种程度是在家族政治这种渲染之下拱起来的。真正论个人能力，真正论个人的素养，他太差了。他在英国留学没拿到学位，到美国留学也没拿到学位，回来在他父亲的安排之下当了副省长，是什么样类型的人呢？你们可以想一想，他不行，朋友们。所以说，既然他不行，既然他在杜特尔特家族以他妻子家族及自身政治余威的影响之下当上了总统，注定根基不稳。从根本上说，朋友们，这个家伙还没有阿基诺家族来的更厉害。阿基诺三世，人家的爹还曾经为了菲律宾的民主直接付出了自己的生命，就是被马克思的爹给干没的。所以阿基诺虽然搞出了南海仲裁案，但至少从家族历史来说，应该比现在马克思要干净一些。这就是现在的菲律宾，就是让他们自己先乱一段时间，让他自己乱的无法收拾。我们不可能给他一个机会让他凝聚菲律宾的民意，这个就有点太不够聪明了。这么说是不是？总之最后我的一句话，对菲律宾会动手的，只是呢我们还需要时间，我们的事情需要一件一件解决。菲律宾你再闹，能闹出多大幺蛾子？台湾岛走不掉，仁爱礁也走不掉，会解决的。你待在这时间的越长，将来被我们揍的时候逃跑就越狼狈。